随着台湾问题的愈发严峻，对于我军到底会何时收复台湾，就成了大家都很好奇的一个问题，自然也包括大洋彼岸的美国人。Hello， 各位老铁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，我是虎妞。近几年来，台湾问题变得越发严峻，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加强对台军售的同时，还在台岛周边增加了大量的军事部署。为了能够更好地对付解放军，更是组织起了一些所谓的台美同盟、台日同盟，声称一旦台湾有事儿，就是自己有事儿，将会尽全力帮助台湾。而台当局的领导人在这时也里应外合，邀请这些人访台的同时，并发表涉台言论，不断挑衅大陆底线。这也让我军放弃了幻想，选择用实际行动来回应，直接开启了常态化的对台巡航，并直接无视了所谓的海峡中线，多次将军机开到台岛上空飞行。而随着我军越来越频繁和越来越实战化的对台巡航，很多人都认为我军马上就要开启收复台湾的行动了，不然的话也不会这么高强度和高频率的对台巡航了。大洋彼岸的美国人是最关注这事的人之一，美国中央情报局局长的威廉·伯恩斯就站出来发声，表示解放军将会在2027年收复台湾。对于为何这么肯定就是在2027年，这位情报局长表示，根据自己获得的有关情报，显示中国在这方面的决心很强，因此绝不能低估这个可能性。但这位情报局长口风一转，又说这并不意味着解放军就会在2027年直接动手，但大家还是要对此保持警惕。而在这之前，美国也在多次的炒作台海冲突。美国空军上将麦克米尼汉在被网络中说道，中美之间在2025年就会有一战。年初，美国智库也将自己的24轮兵棋推演结果发了出来，认定美军一旦和解放军交手，将在台海地区以惨胜的代价获得这场战争的胜利。将这三者结合起来，可以看出，现在美国内部充斥着一股中美之间即将大战的气息，而美国这么做，就能让美军有更多的理由加大军费开支，同时去研发更多的武器。毕竟美军这几年来多个武器项目都因为经费预算超支，让国会很多人对美军不满，想要砍掉这部分的项目了。另一方面，美国渲染的这种紧张气氛还可以赚取更多的利益，稳固自己的地位。就拿台岛周边的日本等国来说，由于这些国家在地理位置上十分接近台岛，并且还有着大量的美军基地存在，一旦解放军决定收复台湾了，那么这些美军基地必然是解放军的第一打击目标，而这些国家自然也会被波及到。由于这些国家的防御力量较为弱小，在解放军的打击之下，很容易落得个团灭的下场。所以这些国家就算是为了自保，也必须得和美国打好关系，保持合作，大量购买美国的军事装备，从而提高自己的防御水平。而美国也能通过这种方式达成一举多得的效果，既通过出售武器赚取了大量的利益，又通过将武器部署到台岛周边威慑了中国，还能保持自己的地位，继续对其他国家发号施令。虽说现在美国内部关于解放军多久会收复台湾的时间观点并不一致，但有一点是一致的，解放军一定会收复台湾，完成祖国统一。但对于这个多久会完成统一，实际上也和美国有关。如果美国不在台湾问题上这么搞事情，不加强在台岛周边的军事部署，并反对台当局的台独想法，那么台当局也知道自己的几斤几两。失去了美国在背后撑腰的台当局，自然会变得老老实实的，不敢挑事。就像每次美国派出重要人物访华的时候，蔡英文总是站出来表示两岸一家亲，大家要通过和平对话的方式解决一些问题。而每次美国又对台军售的时候，又站出来说是要和大陆战斗到底。而美国不搞事情，周边的那些国家自然也会消停下来。这样的话，台海局势就又会平稳下来。但很可惜，美国就是不想这么干。现在不能低估的应该是美国干涉台海的野心才对。无论是之前的对台军售，
还是加强台岛周边国家的军事部署，亦或是现在的在菲律宾开设9大军事基地，都表明了美国要在干涉台海的问题上一条路走到底。为此，我军才会下定决心统一台湾，加强解放军针对台岛的行动。只有这样，才能在未来统一的过程中一举解决掉那些争端，免得留下些烂摊子，